的谁，心徒留几道伤，我锁的眉，最似相思断人肠。Hello， 小伙伴们，今天给小可爱们分享的是刀郎的歌曲《沙哑沧桑》，听起来有一种大漠风沙、饱经风霜的感觉。刀郎歌中的沧桑是来自民间的声音，有着最质朴的情感。虽说在乐坛上有很多的质疑声，但唱片的大卖也就解释了很多。永远的兄弟这首唱兄弟的歌曲打动了那些当兵的人之前的友谊，引起广大网友的追捧，纷纷表示这首歌勾起了无数人的回忆。风去花谢，风来花开，曾经的日子只是在沉睡。风去花谢，风来花开，重逢的日子总是不期而回。兄弟干杯，是谁一起淘气过一起闯，相依相依，死也相随，相依相随，开天的日子不醉不归。西海情歌，一个凄美的爱情故事。刀郎的这首歌很好地诠释了这个故事，他的演唱沧桑凄凉，唱出了对失去所爱念之人无尽的思念，唱出了苦苦等待却无法再续情缘的孤独。还意犹未尽的小伙伴记得关注我，我们下期再见。还记得你。